说，假设以板桥为例，江子翠跟亚东运都是有捷运的。好，那你看江子翠40万，亚东运比较后面，而且医院是闲务设施。好，40万，那亚东运降多少？那应该就35以下了，要懂吗？好，如果是江子翠40，亚东就要35以下，甚至是30。好，如果同样是捷运站附近走得到，好走得到的地方，40、35就往后比。那如果比土城呢？好，比如说更差的，江子翠比土城，那看像亚东月都35了，那土城呢？30嘛，差不多，你懂吗？那当然土城没有30啊，所以你就等。好，江子翠的40万吊打土城的所有案子，所以土城如果卖39，合理吗？不合理。土城呢、欸，隔壁是板桥哎、欸，板桥有新北耶诞城叮叮当哎、欸，还有百货公司哎、欸，你懂吗？地位就不一样，而且除非你今天市居土城不往台北走，所以一定是往到台北，越离台北近越贵的道理。所以你比万华，你看万华现在都还万华的河景住宅一坪现在新的案子才50几万，好，那中古屋大概30几有买得到，好，所以万华一直涨不起来，好，万华涨不起来。那江子翠就不应该涨那么高，好，因为毕竟都市的建设基金啊，虽然新北市跟台北市同样都是市，好，建设的费用都一样的多，没有错。但是呢，新北市太大了，被稀释之后呢，台北市的建设经费，每个人每一块土地拿到的钱会比较多，所以怎么样，台北市都比新北市好。除非你今天要把台北市把首都搬走，